如果你讨厌混乱，那么阿纳克萨格拉说，秩序就是牺牲掉一切随机和情感，那是人们被某种元素的爱恨混乱驱动的人生唯一能指望的力量。阿纳克萨格拉在思考，大家都想为人类找到掌控命运的钥匙，有人觉得是物质驱动世界，有人觉得是精神驱动世界。如果按照恩培多克勒所说的，宇宙只是爱负责融合，恨负责分离，那样宇宙永远只会是随机的低效的混乱，那么这一切的讨论将会失去意义，所以他必须让混乱的思想崩溃。所以阿纳克萨格拉的观点是要产生有序的太阳、月亮和生命，要让人类的生活产生可推演、可掌控的秩序，就必须有一个有意识、有目的的力量介入。这是西方思想史上第一次承认驱动世界的有可能是不同于物质的其他精神力量，这是第一因从物质到理性的第一次转变。阿纳克萨格拉给了万物一个定性，努斯在希腊语里是表示心智和理性的意思。虽然努斯没有情绪，但它到底为什么不会混乱呢？他提出了一个前提，努斯必须是不与任何事物混合的。你无法控制理性，但你可以控制认知不被情绪和物质混合，所以努斯必须是最精微、最纯净，不与任何事物混合的。混乱是因为理性和情绪没有分离，一旦精神有了情绪，它就又会回到爱恨的混乱循环当中。努斯最大的力量是知识，它具有关于一切事物的知识，并拥有最大的力量，它是理性的源头，它知道一切事物的结构。但即便我们拥有了知识，我们又如何保证我们认识的、知道的一切事物不被物质和情绪混合呢？阿纳克萨格拉也给我们留下了3个工具：一、剥离情绪，情绪是盲目力量的残渣，不需要压制情绪，只需要分离理性与情绪；二、计算效率，行动只遵循有目的的秩序；三、设计结构，像设计宇宙一样设计你自己的人生系统，不要给爱恨留下太多随机发挥的机会。但阿纳克萨格拉只解决了启动的问题，没有解决实践的问题。他不仅解决了混乱，还把未来给锁死了。他只考虑了怎么让前一个思想崩溃，而没考虑过二元对立和米利都的一元论或许都不会是人类最后的选择。精神力量无法解决物质困境，所以还是要在最后提醒大家，没有最后的门，也没有最后的路。这个频道是用来看他们开过的门，他们走过的路，看过此门里的他们，说不定能帮你找到你自己的门。但请你记住，即便你找到了门，做出了钥匙，接下来的路也只能靠你自己走下去。祝你好运，下期再见。